你朋友怎么说心如？对我来说，如果他是这部戏的制作人的话，你就捡到宝了。因为他第一，拍戏现场一定会很欢乐；第二，拍戏现场一定有很好吃、很好喝的；第三，拍戏时间不会太长，因为它会让大家都有足够的睡眠，而且保证品质是好的。棒棒。他自己还蛮有一点点被虐狂的感觉，就是觉得，就算再怎么累，我还是很开心。就是他有一种这种被虐的体质。哦，他玩起来也非常的疯，对。所以印象很深刻的就是那时候碰到他的时候，想说哇天啊，他也太没架子了吧。然后接下来就是天啊，他也玩太疯了吧。然后再来就是天啊，他也太有义气了吧。所以他是一个很多的不可思议在他身上发生的女人。我不知道讲到这边会不会被他骂，因为到现在那个都还没有那个，我们俩都还没有排到时间去看到他的宝宝，所以我可能要被他骂了。我现在这边跟你说声抱歉，我马上回来，马上跟你约，求求你不要骂我了。五年前，有次我跟他约吃中饭，那时候我就聊我的小孩啊，然后给他看我的照片。那当然就是他也是，有尝试着在。就是加入我的话题，就是想了解一些我小孩的事情，但是好像没有就是那么的很想要聊太多，就是后来就聊包啊。但是现在他自己结婚生小孩之后呢，他的手机上全都是他女儿的照片，90%的话题都是在讲小孩。然后我就跟他开玩笑说，你终于可以加入我生日 party 的名单了，以后如果小孩有 party 就可以就是请他参与。这一两年最开心的就是看到他有一个非常好的归宿，然后有了自己的 baby。 记得他挺着大肚子然后跟我吃饭，我就会跟他聊一些妈妈经啊，什么小孩要买什么东西啊，然后喂奶怎么样啊，生产怎么样啊，哺乳怎么样啊，然后要买什么娃娃车啊，这个车好用啊，这个东西好用啊。他就说 Melody 你不要跟我讲这些，我真的没有办法太投入这些话题。然后他就那个感觉，就是感觉好像你知道他很潇洒。这个 baby 一出来之后呢，他是这么的爱这个baby， 然后这么爱当妈妈的感觉。然后现在不管跟我微信还是吃饭，我们的话题都是围绕着 baby。 真的，我自己听了就觉得很不好意思。可是你知道，你就是这样的潇洒的个性，对不对？就是孩子还没生出来，你想急什么，对不对？不用问，因为你知道那个 Melody 啊，我要替 Melody 谢谢你。你知道那个时候，他说他去演出，我们去拍戏，那是他第一部戏。你知道他常常哭的回来，因为他又不太会演那。剧本他也不是很容易看得懂，那个时候他还英文国文还没那么好，没那么好，然后导演又很凶。我还记得他常常他说，好不容易真的是一个哭戏了，然后我鼻涕先流出来。我说小燕阿姨，你知不知道心如真好，她对我好好哦，她一直护着我，然后叫我不要怕。其实你们的友谊就是从那时候开始的，就是那时候你真是。一个好朋友，我觉得你是一个很大家都很喜欢的朋友，所以到底是把你当女的还是当男的，把你当男的，女的把你当女的，都随便了，都可以。不过我觉得就是拍戏，不管是我以前就是当演员的时候，或者是现在自己做戏的时候，我觉得那个现场就是要欢乐，然后要很开心，然后尤其是我们是男女主角，其实你的情绪、你的表现很容易会影响到大家全场的人。然后，但我也不是故意想要表现出我很开心，我就是真的是觉得是可以投缘、可以当好朋友的人，就是会当好朋友。你看，跟 Melody 也2003年认识到现在了，到现在也是十几年了。所以他常讲心如啊，你们，我知道他会不会加啊？他之前也是专门就帮我约我出来，然后还约了另外一个女生朋友，然后女生朋友可能有很多单身的男生朋友介绍我们认识，然后说这女生朋友可以帮我介绍男朋友之类的。
当场中午晚上开始翻那个电话簿，然后想说这个可以不可以，然后找名单。你看我有多滞销。他真的很可爱。其实大家都很，那时候都替你着急，對對對對，你知道，女人一过了几岁的时候，大家朋友就会着急。但是刚刚这个徐可玲讲的，就是说你真的工作很认真，玩也玩得很疯。哦，你在现场又很开心，又很认真。我又在想皇上，那个时候跟你拍戏，他看你玩得这么疯，他到外面阳台去做，真的是不是？他不跟我们在一起玩的，有多孤僻，看他。这个反正我也讲过，无所谓。那个时候跟你拍戏，他看你玩得这么疯，他到外面阳台去做。真的是不是？他不跟我们在一起玩的，有多孤僻，你看他。这个反正我也讲过，无所谓。你要不要骂我？就是我们在拍，就拍那个我拍那什么戏？地下铁的时候，然后我们就一群人呢，就我的姐姐啊，或者是还有演我姐夫的啊，大家都在里面热闹，好像开茶会一样，吃零食、聊天什么的。他从旁边走过去，嘿，你要不要过来跟我们聊天？他说，不用了，谢谢。默默到阳台跟他的助理，然后还有司机三个人，然后就面对外面，然后看海嘛，就很有事啊，很有事，对不对？我不晓得他在想什么。我说你有觉得我们很吵吗？他说其实有。就后来问他，那后来你们再出去玩了，就是在拍后面几部戏的时候，他有跟你们在一起玩吗？拍《金石王妃》的时候就有，他那时候性格就好很多，比较像个正常人，我觉得就会比较感觉比较开心一点。我觉得像他这样的个性的男生，通常他可以敞开心怀，是他很有自信的时候。他就是说，这个环境我也很熟悉了，这些人我也对对，我很熟悉了。我才愿意投入，或者让你们看到我比较活泼，或者我比较真的有情绪的一面。其他的时候，他就是你知道，就还是武装自己好了。对，就是这样子。所以他娶你也对了，这么吵，就是可以互补啊，对不对？而且你知道，我还记得我看那个资料上面写，他说。他吃饭呢，就是不能超过三个人啊，那最好就不要超过三个人。你吃饭呢，是会少于三个，绝不少于三个，对不对？对，因为我每次说吃饭，然后假如问我同学说就我们俩，我说对，好像有点少，就再约又再多约了五个。对，他不是的啊，他不是啊，但现在就是都是，除非只有我们两个，要不然就是也是一群我的朋友啊。他应该觉得有点累吧，但因为我的朋友他都认识了，他都认识，就所以我就觉得他是需要你这样的一个老婆，热闹一点。对，我觉得他并不是看他求婚的方式，他也不是说内心是真的这么冷静啊，他是有，他是闷骚。对 ，yes， 我一不太好意思说这句话。老婆说比较好，他是想，那应该来讲说他有很多的热情，但是他不太愿意，随便释放出来，随便释放出来。像我们就开心，大家开心，说大家说，但是他就是一个很沉稳，很严格说起来，在他不熟的时候，他可能很害羞。哦，对，他其实是很害羞，很害羞，对他很怕人家这个。不熟的人去，你知道有或者了解他太多，这样子的感觉，所以你应该是在他心中点燃他的火花，没有，就一直在一个很重要的位置。只是他想，我有什么能力可以把他放在手心因为他觉得你不是一个手心可以抓住的女人，要两只手，要两只手捧着，而且真的对他来讲，他不事业不到的某个地步，他不会，他不敢来追求你，他也不敢跟你示爱。我觉得他是对自己要求很高的，然后要求很完美的人，然后确实也是他的
重心基本上都是放在工作上面。嗯，他就像我们之前认识，他每次都说他要休息。我说，哎，休息啊，你放假回来，我们约吃饭什么的。三天后打给他，已经去拍戏了。我说你不是要休息吗？他说，嗯，就那个剧本真的还不错，然后就又去了。嗯，他也是停不下来啊。这人考虑，哎，我发现他有，他常会，先不想演了，后来又来演，又来演，又来演，对，他就闲不下来的一个人，完全闲不下来，嗯。听说你的宝贝女儿睫毛长得不得了，对，因为像她爸爸的睫毛很长啊，对，然后眉毛也很浓。等一下给你看照片。你看，对，做妈妈的你知道吗？那手机里头就不再是别人的照片。我现在找不到我自己的照片。都是他的照片。对，我那天也不知道要发一个什么东西给我的朋友，然后我一滑，哇，真的没办法这样滑，只能从那个日期的那边找，没有我的照片。没有照片的，都是他的。嗯，我觉得生了小孩，两个人就更圆满。你知道，就两个人，除了工作的事情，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就是小北，嗯，对，那你们两个大概也要说好，就是你很忙的时候，他要回来顾一顾，嗯，他很忙的时候，你就一定在台湾。是因为我觉得那个小孩的成长很短，而且只有一次，就希望可以在很多重要的时刻，爸爸妈妈都可以在身边这样子。而且就是他们真的好可爱哦，很可爱，对不对？现在才五个月，以后你就知道他们有多难，多难搞。好，今天非常谢谢心如特别来节目，她马上就要开始去拍戏了。这个又做妈妈，又要当制作人，这个反正闲不下来也是你的座右铭了。对 ，OK 的 ，OK 的，可以 hold 得住。而且你跟你老公其实。在一起相聚的时间不多耶，不多，这个月应该是最多的时候。上个月有一整个月，对，是不是？要不然他一开戏，你们两个就长，对，也不错啦。对，这个有的时候小别胜新婚，是，距离是一种美。他们两个一直在新婚状态，恭喜恭喜，谢谢小叶姐，开心。今天在小燕有约为你约会的是我从17岁就认识她的林心如。我在想，我最后要选哪一首歌送给林心如呢？我选了好久，终于选到了这一首，也是今年金曲奖入围很多项的 Mr. Miss 先生小姐的歌曲，叫做《如果你不曾出现》。这首歌好像真的就写给林心如，写给皇上霍建华。如果你不曾出现，我不敢去爱谁。如果我不曾和你相见，我的心还在久久沉睡。他们两个从2005年就认识了，可是一直都是朋友，还不错的朋友。一直到2011年，心如当了女制作人，在她的《寝室皇妃》当中，她选了霍建华当男主角。可是那个时候，都还没有人跨进一步。其实就像这首歌一样，如果你不曾出现，谁能有你这么完美？我不敢再去想，还好不是那样。青春的岁月是经不起荒废的。的确，你们认识了十几年，一直到2016年，两人才发现，你还有他，其实就是这么靠近，幸福根本一直就在你们的身边。皇上跟女皇就像戏剧当中结婚了，也像这首歌说的，这都是命运的安排。其实人生真的是很巧妙，有的是比戏剧还戏剧。
今天看了心如，眼睛仍然大大的，酒窝还是甜甜的，可是那个笑容真是从内心笑出来。其实就像这首歌最后的一句，就是有了你人生才这样美。我相信你们两个心中心现在都有这么想，经过了这么多年，就是因为我们遇见了。